高雄有一名素食业者，为了推广素食，长期发送爱心便当，除了要让民众吃得健康之外，也借由这样的方式让大家了解素食的好处，更可以照顾需要帮助的民众，一举数得。透过一个个的爱心便当，展现老板无私的奉献精神。一个看似平凡无奇的便当，却承载着一个人的坚持，是一份对于素食的坚持，也是对于坚守一群人的承诺。而老板的爱也同时存放在一个个的便当里。客人来我店里说老板，我可以用那个每个月一万块给你啊，你帮我做那个代用餐。哦，那时候代用餐还不是很风行，他一直说要在我们店里要帮助一些比较困难的人。两个人吗？好多当啊！我们通常自己没有办法做，看人家做就觉得很厉害啊！能够做爱心便当的人，真的，我们自己没办法出力，可是看人家这样子 ，OK， 就真的是大拇指。你不是说等人家拿钱你就要做啊？那是我就跟着他说，不然我们持平去做。我刚开始做好像没有几个，但是做差不多一年后，慢慢好像有人来拿，越来越多啊。所以那时候就讲说啊，既然他们没有再拿过来，我们就坚持要做了。既然要做，我们就没有断了。因为我们就是本身是我们要推广素食。老板奉献他无私的爱，即使吃素食的人并不普遍，老板仍无畏现实的影响，坚持守护对于一群人的承诺。既然他们已经接受我的素食的那种做法啦、味道啊，让他们都接受，所以我说在有生之年能做的话，还有身体体力能做的话，我就继续做到我退休。就是这个动力了，但是本身也是说自己有吃素了，既然要做就推广素食，让人家少吃一餐那个荤的，让他们改变那个素食的观念，让他也是慢慢让他们知道说吃素对我们那个生命万物的生命一个尊重嘛，有这个观念。老板推广素食的动机不仅仅是为了自己，而是单纯想让更多的人知道吃素所带来的优点。利用吃素，然后去尊重生命，尊重大自然，来改造我们的心，把我们的心灵刚刚和谐。记者洪敬秀、赖成瑜、郑怡文在高雄的采访报道。